知识经济部于17日表示，在韩中建交20周年之际，与中国商务部共同举办了韩中共同成长高层论坛，旨在回顾蓬勃发展的双边经济交流成果和意义，谋求今后经济展望和新合作战略。知识经济部长官洪锡宇、前中国国务院副总理曾培炎等共550多人出席了本次论坛。本次论坛聚集了韩中最优秀的中国经济专家，共分为过去20年韩中经济合作回顾与展望，寻求今年20年两国经济关系新坐标，未来型韩中产业合作模式及方案等3个部分，以发言和讨论的形式进行。洪长官通过当天的欢迎词，对韩中建交20年以来所取得的经济合作成果给予了高度评价。他强调，若称韩美 FTA 是目前全球最大的市场，那么韩中 FTA 将引领未来全球最大市场。他还表示，要在最大限度地减少对国内中小企业影响的情况下进行研究。前副总理曾培炎通过题为《全球金融危机后中韩共同成长方向》的主体演讲，强调为使全球经济能够持续增长，中国将继续发挥应有的作用。在此过程中，韩国与中国将以讨论韩中 FTA 为契机，通过比过去20年更加紧密的友好合作，共同创造未来20年两国共同繁荣的新局面。同时，大韩贸易投资振兴公社还围绕当天的活动举办了中华签大型流通网邀请洽谈会和中国招商引资说明会等活动，为韩国企业顺利进军中国内需市场及扩大吸引，对韩国投资提供支援。